开始前，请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哦。空气没有这么干，要多呼吸一点，回台湾就吸不到。嗯，日本空气啊，日本空气比较清清，而且外省来日本皮肤都要比较稳定一点。我旁边不知道回来东京怎么样。还有今天。
到夏天就想要买了。身为一个自媒体人，要做的事情。